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到首尔了啊。今天要给大家看的这个房源呢，是一室带有复式的这样的一个房源，然后是个西南向的房源啊，采光非常的好。首先咱们玄关的话也是有鞋柜啊，一个全身镜的这样的鞋柜。那咱们进来看一下，一进来的话就是咱们厨房和客厅了啊。咱们整体的通风啊，采光都是非常不错的啊。咱们也看一下外面这个景是非常好的一个都市景啊，视野非常开阔。那咱们这边中央空调包括空气循环机咱们都是配有的啊，然后这个空间咱们就是放一个 L 型沙发，这边放个电视什么的都是挺好的啊。然后再看一下咱们对面厨房，那咱们这边是一个 U 型岛台的形式啊，家电随放赠送，然后这边咱们坐4个人也没有问题的这种啊 U 型岛台。然后洗碗池的话，相对比较是很大的这种，咱们收纳空间呢也是非常的多。像这些空间，咱们放一些装饰的一些碗碟都是很好的啊。采用的是2个这种电磁炉的形式，下面的话是一个 LG 的这种洗衣机，滚筒洗衣机啊。这个咱们油烟机也是配有的。像这里的话就是咱们一个冰箱的位置了啊，也是随放赠送的。那咱们先看一下1楼的这边的一个房间。那咱们房间一进来的话，也是西南向的这种窗户啊，采光没有问题。然后这边都打了一排的柜子啊。就是什么梳妆台都有的，咱们床正好放到这边就可以了，一张单人床的区域啊。然后这里化妆啊，然后这边做个衣柜，也是随放赠送的一个空间啊，都是不错的。咱们再看一下1楼旁边呢，就是咱们的主卫生间。咱们主卫生间大小的话也是非常好了啊，干湿分离都是做好了，该有的设备咱们都是配有的。然后镜头转过来，咱们上2楼之前呢，也是和以前一样啊。按楼梯这些空间都给大家做好了柜子，做一些平时的收纳呢，也是非常不错的啊。那咱们现在也上去看一下。那咱们2楼一上来呢是有2个区域的啊，首先这边一个区域，然后后面一个区域，后面那个区域待会儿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咱们这边层高是1.7米的啊，也非常舒服了啊。我刚上来之前还说这么低哪有啊，上来真有啊，有点空间啊。那咱们这边放一张双人床什么的都是没问题，或者做一个休息空间，咱们挂一个大荧幕，或者往这边放也行。然后整个什么懒人沙发啊，老舒服了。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区域。那咱们这个区域的话，楼梯一上来啊，其实这个方向的话，咱们整那种透明的推拉门也行，或者整个门打个墙也行，做个单独的空间也行。然后这个房间一过来的话啊，首先是咱们这边一排都是这种收纳空间，看一下。咱们一些过季的被子啊什么放到这里也行，或者衣物挂到这边也行，做一个房间了嘛啊。然后像这边的话还整了个这样的形式，我感觉这边就做个书架就行了啊，一堆书摆在这儿。然后这个空间的话也很大的啊，窗户呢也是配有的。然后这边也是能做一个房间，放一张单人床，什么都是不错的大小啊，空间很好。那刚刚呢，简单的给大家介绍完咱们这个房源了啊，整体楼上楼下咱们一点都不压抑啊，空间也是不错的，该有的设备都有。然后休息空间呢也是非常的大的啊。那咱们这边整体也是西南向的，采光非常好，价格的话也是不错，在首尔啊。那地理位置呢也是很重要的，咱们这边的话是2个地铁站靠近的啊，都是7、8分钟就能到。首先是咱们这个新道林站，然后一个九老站，咱们也就相当于1号线、2号线，咱们都能利用的一个区域啊。那两边的话，咱们都是有百货，逛街也非常方便啊，什么美食啊，这些都是该有都有啊。那像小学咱们3分钟就能到，然后中学、高中咱们都是5分钟、7分钟就能到的距离啊。那iMart什么 HomePlus 这些都在那个咱们新道林站附近啊，都是很近的，咱们开车去也就1、2分钟就到了，2、3分钟啊。那有喜欢的朋友可以联系我们去八姑宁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